花东登陆，所以我才没有跟花莲县长傅昆萁连线，没有跟他做视讯会议，所以花莲县不必打气，免甲加油，再引起就对了。安尼莫怪讲，这傅昆萁啊，规跳起来。假如我是傅昆萁，假如我是花莲县长，我看我嘛爱跳起来。文兄兄，是啊，你想看嘛？傅昆萁跟你好朋友，李永元跟你嘛好朋友。啊，李永元是不是叫我马英九骗去？我讲这规个代志是要安怎算啊？所以我讲过说，这个像李鸿源这样的部长啊，那过去在省政府时代的做得轰轰烈烈，是每个人都有这个战功，三毛里面都是以后边还得掏给讲用啊，对。所以他换了一个老板以后啊，平常讲，不是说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了，换了一个老板以后啊，就好像什么都不对了。事实上昨天我们看到这个视讯这会议啊，是从88水灾那个时候。大概3例，大概几个电台啊，都可以接到民众打来的电话，对，都能够收到说啊，现在灾害怎么样？结果我们的官员还在吃爸爸餐，还在吃地瓜稀饭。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这个视讯会议就显然变成是救灾前的一个必须要演的一场戏啊。那我们必须讲啊，这个台风，不管它从花莲登陆或者从宜兰登陆，基本上那个风啊，不是说切到宜兰到了宜兰。过了这个宜兰县就没有了，不可能的事情嘛。它会引进一些气流嘛，都会。气流就带来雨量嘛。对。那事实上，这个雨量从台风还没有来的时候，雨量就非常之大。所以，如果说就可以发现说，因为你没有去到，没有跟花莲联络，结果你就看出来危机处理。只是一个花莲县长放了个炮，你看中央总统部长统统乱了手脚，这就是危机处理能力嘛。所以我是觉得很悲哀，就是说啊。如果是因为他曾经是亲民党的，或者曾经他批判过马英九而遭受这种待遇的话，那马英九实在你早就应该下台了。不以人废言嘛，当然本来就是这样子啊。而且说实话，很多地方，你像台北市，这次完全几乎没有灾害，除了这个新店、乌来这一带，那其他地方，基隆、新北市、新竹县那个灾害很大嘞。而且总统你就是不到花莲看，你就是跑到台东。奇怪嘞，奇怪，因为台东那个时候，我不是来了吗？而且我讲我个80块身体了。所以啊，其实咱新台湾加油，咱的来宾郭栋兄、吴国栋说了一段小事实，但是很有意义。一共傅昆萁，你应该去找那个王妈妈啦。那个王妈妈说，对你马英九没有感觉以后，马英九马上跑到王妈妈那里去见他啦。所以傅昆萁，你应该去找王妈妈说，你是我们花莲县的县民，讲一下说，马英九，我对你看灾没感觉，马英九就会赶去了啦。问题就出在这，我还在跟大家讲，来，咱摄影大哥 take 姐，我跟大家讲一下，梧栖港都是漂流木，云林虎尾铁桥断掉。我们所有的铁道迷伤心，而且这是古迹。看看我们一个村长、一个乡长，铁腕撤村救了300个人，巨石毁了这个家园。这秀林乡，看这里，苏花公路柔肠寸断。联合报、中国时报，洪太害啦，讲害个啥？一杯菜比便当较贵啦。我提叫大家看，要大家讲一件代志，就是百废待举。咱即马政府要做的代志，要建设的代志，要进去救灾善后的代志，足多。但是我告诉大家，昨天台风走了以后，马英九在干什么？你知不知道？来看一下新闻，《中国时报》101年8月3号。这都不是自由时报啦，自由时报讲，你就讲那个《自由时报》好像故意要给它闹亏，不是。《中国时报》最听你的《中国时报》。马邀党职干部沟通，如政策说明。8月3号今天几月？今天8月4号。昨天有在救灾吗？有在认真的想救灾吗？他有在拼民生，还是在拼政治？巩固领导中心巩固领导中心。现在整个国民党做的就是这个工作而已。我咧讲人民的生活，人民的民生问题，马英九有咧搞不？无咧搞。昨天8月3号，竟然是邀党职干部沟通，如政策说明。你在讲啥？你知道？来。不是在讲救灾
近日宣布竞选国民党主席的马英九总统，今日开始陆续邀请包括党代表、中评委等党职干部到府查叙沟通，希望能进一步凝聚党内共识，巩固党权。哎呀，文雄，你实在是有点太了解国民党了，真的在巩固领导中心呢。这不经济不袂好嘛，救灾不要走嘛，所以就做啥？巩固领导中心。哎，董事长，你看，咱这政府到底拼民生，还是咧拼政治？这马英九今嘛是咧巩固他自己的地位哈，免于土石流的发生。但是咱台湾人真上盖痛心的哈，虽然五车港这五车拢是木字头啦哈，是。哦，啊，咱慢慢看到五车港吼，内底拢是木头咧。木字头跟拢在漂流。尤其就是两个拢木头，但是那是平埔语啦吼。啊，咱嘛袂想着讲哦，啊，规个港内底。拢是木头啦，讲啊母偌久咧，讲啊母一礼拜外。这是安怎来呢？吼，这个大架溪、落水溪，伊的顶游啊，滥垦滥伐，山老鼠偷草，等大水来冲落来吼，才要去甲清除起来。这吼，我伫立法院李水利署署长来时，我有甲接顺，我讲我有人甲反映咧吼，讲大架溪交落水溪有迄山老鼠吼，伊去这偷草料，偷特茶，雨季来的时阵呢，吼，然后流落来下流。伊来下流的时阵，伊才去这个水利局去标这个讲河川整治。为然后甲当做垃圾，甲伊清掉。哦，这咧拄2倍利润。哦，这个运送赃物的功夫这么好啊！是啊，因有法度算。这有真正有这个代志哦，吼。这届是这个雨水较大，冲一个去到港面。若无啦。雨水较少，拄啊离到下游，然后变做伫溪边的漂流物。溪边的漂流物，伊趁一个清除费用，个淘测查就搬运赃物。对，所以讲我迄阵我就甲水利署吼讲接顺，讲这绝对爱去注意，因为迄茶是去自然断裂，是去旧的，会当裂。看得出来吗？是啊，所以讲原木有安尼来，嘛有迄种水土保持无做好，吼冲落来，所以咱台湾。日本人叫咱是塔卡沙国，高沙国就是高山国嘛。咱高山国就是雨水来的时阵，绝对会足侪水土拢会冲落来。所以咱台湾呢，特别就是对这个水土保持呢吼，要特别重视，特别重视。马英九伊的心不伫咱遮啦。马英九伊的心巩固伊家己的领导中心，伊的心伫中国，根本就无咧看咱台湾的水土是要来保持。所以傅昆萁去甲骂马英九讲无。顾着因花莲吼，我讲实在，这唔是干那无顾着花莲尔，规个台湾吼，伊迄是出来做小讲农民受到灾害出来啊，你甲号一个讲吼这个马英九讲我要甲恁补贴啥，这唔是根本的方法啦。那真正要照顾蛟龙就对啦吼。我甲马英九讲，咱基山的金蕉吼，你若去日本哦，足侪较中辈日本人吼。听到咱台湾去，伊就讲咱的基山的金蕉足好哦，基山足出名啊，叫基山的对。但是其实各位，你若去基山进基山的金蕉吼，因为有一种土内底种虫的病，咱基山的金蕉即马已经无好啊。哦，颠倒是美浓的金蕉较好。你若有办法，你紧去处理嘛。对，基山的金蕉个人恢复回来嘛，对。恢复回来嘛。对。这个地理标示权，这是国际商品的介绍。哦，你像讲日本哦，青森的青森的苹果一粒，来咱台湾几百块哈。对。咱台湾的金蕉呐，基山的，哦，会当恢复伊的品牌销去日本，迄算一条的呢。对。迄算一条。迄唔知你拼经济，对不对？这样的是。对啊，我要甲无做这，吼拢大家做官。你拼政治。拼政治。我要甲大家讲一下啦，吼，我拄拄啊摕互大家看讲，这报纸遮尔多，拢是百废待举，吼，百废待举，拢总爱紧，咱爱紧落去做，吼，包括这吼。拢总爱紧去做，政府要做的代志唔做。来，我搁念一段大家听。受到油电双涨等政策争议，加上前行政院秘书长林立士贪渎的冲击，马英九民调数字直落。面对提前跛脚的危机，马英九选择提前宣布竞选连任当主席，希望借此止住向下探底的支持度。这就是8月3号。不急着救灾，急着邀党职干部沟通，如政策说明，所要做的代志。所以我咧讲，咱这政府怪，正经是无咧甲咱认真咧救灾，也无认真咧拼民生、拼经济呢。嘉欣
拄讲咱文琼兄讲这个花莲这个傅昆萁县长的抱怨那提到李鸿源说这个李鸿源内政部长，我干嘛一起就捞洗了啦？我先补充一点，就是说。他第一个，他承认了说，视讯会议原来都是一场作秀，作秀哦，花这么多的钱建制了，你要知道哦，我们视讯中心为了在防灾应变当中开各种业的哦，然后原来就是要为了给高官作秀，第一个他很诚实的把这个事情讲出来，所以没有什么用，只是打打气用的哈。那既然是打打气。那这件事情，老实说也不多费力气，为什么不干脆全部绕一圈，通通来打打气？这样子不是很好吗？引擎都这高啊，阿嘛无给开偌济时间啊，对吧？这为什么不做？所以这显然呢是有大细目、大小眼，但是大细心啦，为什么我讲大细心呢？如果有没有要登陆这件？